咁好感恩啦，我哋喺啱啱教會就發起咗幸福小組 2.0 喎。咁我哋就聽到就去做啦，咁樣咁啊都好好渴咗好耐，都想去做啦，想去做啦。咁所以一嚟我哋就開波啦，咁樣啦。咁今日我哋司雅三呢度分享少少先。咁其實咧喺上個月咧，我哋都做咗一條短片噶，即係拍咗少少片段嘅。咁上一次上回就講到咧，咁我哋有弟兄叫阿 Chris 啦，咁啊坐咗喺嗰度。咁佢咧就好叻嘅，咁啊好多識好多朋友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以前最缺乏嘅就係新朋友啦。咁你新朋友就有個全員喺度啦，而家咁所以就等我哋點樣去做啦。咁啊好感恩，咁啊 Chris 又好有恩賜嘅，咁可以傳福音啦咁樣。咁上次講到呢度，如果想聽翻詳情咧，上網聽翻就得噶啦。咁咧，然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做我哋嘅幸福小組啦。咁喺過程裏面咧，都好正嘅喎。咁唔單單我哋邀請啲 best 嚟啦，啲 best 又得著啦，聽到福音啦，建立到關係啦，就連我哋自己嘅組員咧都有成長，都會見到咧喺呢個過程裏面咧。好愉快咁样成长嘅，咁我呢位组员阿 Sandy 咧，今日就将呢个时间咧交俾佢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各位弟兄姊妹，大家好，我系 Sandy 啦。咁我想问一问，呢度在座嘅弟兄姊妹有冇人参加过幸福小组嘅咧？咦，都啱嘅。咁就呢个 moment 啦，就由我嚟透露一下幸福小组系咩嚟嘅咧。咁简单讲翻啦，点解我会 join 幸福小组嘅？都系因为我哥阿 Chris 啦。咁由细到大，佢系一个酒吧老板啊。咁佢形象相当之不羁嘅，系咯。但系佢信完主之后，我亲眼见证，咦？点解佢透露眼神啦，佢个成个气质啊，透露咗一个和海磁场嘅。咦，眼神呃唔到人噶喎 ，Chris， 系啊，咁啦，嗱，佢主持个幸福小组，咁我作为细妹嘅，哇，一定要支持一下嘅。咁佢带埋几个新朋友一起啦，跟住哇玩啲咁简单嘅游戏，即系开始有幸福小组啦，玩啲咁简单嘅游戏嘅，哇！我心谂死啦，咁简单嘅，咁简单，哎呀，好担心，好担心。虽然面口一直笑住啦，但系内心好担心，好尴尬。哇，会唔会赶客噶？人哋新朋友玩啲咁嘅游戏嘅，咦？但唔系喎，玩下。咁开心咁高兴嘅，咦？原来得个简简单单嘅事情都可以好喜乐嘅喎。嗱，一齐欢乐嘅敬拜啦，同埋简单分享一下啲心事啊之类啦。最重要最重要，食饭唔好睇小食饭呢个行动。嗱，嘉怡有一个经验啦，咁佢 WhatsApp 咧就召集啲朋友啦，查经小组回复小猫三四只。但食飯嘅係啦，食飯嘅聚會蜂擁 reply 得到，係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食飯呢個聚會係好凝聚同埋吸引到新朋友嚟接觸主嘅，係啊，嗱，係啦，完咗依個幸福小組之後咧，有一個好神奇嘅 magic moment 發生喺我身上。是什么来的呢？有没有兴趣知道呢？有，多谢大家支持。那我这排我搬屋嘛，那执了很多些陈年尘封了的书啦，那当中有一本圣经，已经我遗忘了一本圣经了，但偏偏呢在这么多章节里面，那就我 highlight 了两句的圣经，那我很好奇，咦，我求学时期这么有感触的对这两句说话是什么说话来的？那我就回来看看先。第一段，使徒行传的，他们天天同心行切地在殿里，且在家中擘饼，存在欢喜诚实的心用饭，赞美神得众民的喜爱，主将得救的人天天加给他们。喂，咁幸福小组的这个说话。喂，第二句，哇，第二句犀利了，是来自约翰福音的，他们所以不能信，因为以赛亚又说主叫他们盲了眼。喂，提醒我初信和不信的挣扎，
盲了眼，是不是要我开眼开心眼呢？ Amen。 是的，我少少总结啦，其实呢真的在 Sandy 刚才的分享里面呢，即是看到呢神呢真的有他的时候，一个 magic moment 临到 Sandy 的时候呢， 在他的信仰上面他都很多挣扎的，但是呢、很感恩呢，就透过幸福小组呢他都很积极的参与啦，神就真的呢回应他跟他讲说话、原来这个幸福小组在他中学的圣经那里已经抹低了，他是要去做的，今天他就去实践了出来。还有呢真的呢、Chris 和 Sandy 的家呢真的彰显了这个幸福的一个即完美的见证，因为呢他爸爸妈妈虽然已经回了天家，但是呢 他妈妈就一直都信主的，他爸爸呢就在回天家之前呢都受洗归入基督啦， Chris 又信了主啦，最后连 Sandy 都决定自信主啦，哇真的真的一切荣耀还是归给主咯。最后一点，我们幸福小组除了我们组员 Sandy 有很大的经历啦，其实我们的 Best 都有很好的回应的，因为呢我们有首主题歌曲的诗歌呢就叫遇见神，在我们这次的幸福小组里面，第一次小组的时候我们唱完这首歌去祝福了我们的 Best 的新朋友啦，在最后这次的陈福小组里面呢有一位的 Best 呢他主动说、我要唱一首遇见神给你们听，他就自己即可能不知道在家里都练习过啦，唱得很好，跟着接下来他还反邀请我们去他家、所以真的神有他的时候咯、这个 magic moment 我们不知道是什么时候，但是只要我们肯去回应神的时候呢、我们一定会看到神的工作咯。多谢主。好，感谢主。咁啊，祝佢哋咧就讲佢哋啦，即系一齐喺度边，好系佢哋咧，即系邀请新朋友嘅过程嗰里边。咁我哋又讲下，其实新朋友里边，我哋大家一齐点样去配搭？因为其实好感恩嘅，真系其实唔系净系 C23同 Oasis 做紧，其实系整个激组都做紧。因为咧，佢哋都有好多弟兄姊妹一齐去帮手。其实可唔可以俾啲掌声佢哋？虽然佢哋今日上唔到台，但系佢哋个祷告，佢哋嘅 support 其实系真系好大嘅能力，让我哋可以能够去做到咯。我咁啊讲翻啦。其实我们在整个过程里面，其实我们都邀请了一些新朋友，一些 Best 来到啦，但是呢在我们的即其实我们都会、在我们的小组里面，我们怎样可以让这些 Best 真感受到那种殷勤那种款待呢？其实即每一个弟兄姊妹都很多的恩赐，其实呢即他们每一个都是很厉害的，我觉得在神眼面里就很厉害的，所以我们将我们的生命交给他主的时候，我们就请 Lulu 你讲声少少，讲少少好吗？是啦，你讲少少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Lulu， 其实我是一位中学教师来的。当初金彪他邀请我去做这个见证分享和讲这个信息的时候，其实我都有点害怕的， 我有犹豫过，我想推却过的，即平时上学讲书就厉害，但是要分享神的话语不是真的那么容易的，还有其实我没什么做过这件事，还有有时他们、即有时的聚会的时间我又会觉得其实这一排工作很繁忙，我会想推，但是就真的学习去顺服去听，还有去放低更多的自己，我相信他们对我有这份信心不是单单来自于他们，而是来自于神，因为我们的当中在分享讲、见证的过程当中都有很大神的带领，如果不是都不会讲得出，也都不会见到 Best 是有不同的反应，还有见到他们的渴慕，还有我们也都要学习怎样去即互相配搭，互为肢体去完成每一件事，所以我相信这一切都是神带领着我们去做的。Man， 是啊，咁咧真系好欣赏阿 Lulu。其实佢今次咧都系第一次讲信息啦，并且咧其实咧我哋咧无端端有个 Best 咧有一次咧，咁我系临时咧我哋知道佢唔嚟，咁咧我哋咧要转咗第二个 topic。咁阿 Lulu 咧喺一个 lunch 嘅时间里边可以改个 PowerPoint， 同埋预备到另外一个、幸福小组嘅 topic， 其实真系好值得欣赏咯。佢真系去突破佢自己嘅生命咯。系啊，咁跟住咧其实咧我哋都好欣赏咧阿 Alex 同埋 Jasmine。其实呢 Alex 呢
原本咧，我哋係佢係四月先加入嚟我哋呢個大家庭啊。其實本身佢係我哋個 best 嚟嘅，但係咧佢好主動咁樣咧，要幫我哋帶遊戲啦。又咧嚟緊咧，佢因為其實我哋個幸福小組未做完啊，咁嚟緊佢又會幫我哋帶敬拜啦。咁真係好欣賞佢咯，即係佢好主動投入，並且咧佢咧要即係佢好積極咁樣要加入嚟我哋呢個大家庭嘅當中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幸福小組裏邊咧，真係好造就到我哋嘅。其實頭嗰一兩次咧，其實我哋都係咧喺摸索當中，但係咧我哋喺第三次嘅裏邊，我哋開始有默契，我哋開始有隊形，並且我哋發揮到我哋敬拜會嘅精神，攝位、墊底、補位，多謝主，榮耀歸俾主，哈利路亞。